个睡眠呼吸中止症。之前自己并不知道自己会这样，而且是被老公发现的。他就觉得太奇怪，他就录下来，他就发现怎么睡到一半我会就是停止。然后他就测我的呼吸，就发现我呼吸是停掉的，然后他再推我，我才会继续呼吸。这个病呢，它这个前称应该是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那么它主要是这个患者的这个夜间睡眠结构发生了紊乱，导致的一系列症状。白天的症状，一个是夜晚的症状。那么夜晚的症状呢，这个主要就是说他因为睡眠呼吸打鼾嘛，那就第一个就是睡得打呼噜，还伴有睡眠呼吸暂停。就是晚上有憋气，有的病人呢会晚上睡觉以后会憋醒了，有的呢就是家属啊看到晚上有憋气，经常会这个推一推让他醒一下，害怕睡觉会憋过去，所以说这个还是比较危险的啊。再个就是这个张口呼吸。有的是睡不安稳翻来覆去的有的孩子的话呢，可能就会尿床等等，就是睡觉的时候呢，表现出各样的症状。那么白天呢，可能会出现一些睡觉睡不醒、疲劳、打瞌睡等等这些问题。成人呢，长期的睡眠打鼾得不到纠正的话，可能会导致冠心病、高血压、糖尿病这些代谢性的疾病。那么对于孩子来说呢，他长期的这样睡眠呼吸暂停呢，它可能会导致生长发育的障碍、智力发育障碍，有时呢可能会出现一些腺样体的变容。我们说出现这些个睡眠打鼾的情况，应该到医院检查一下，看到底这个睡眠打鼾是不是我们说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